我从来没想过我们会有两枚结婚戒指。挺好的，不是吗？这样才能把你牢牢套住啊。卡文，我让你再等我一年，你真的答应吗？怎么会不答应呢？如果你告诉我，你要抛弃梦想和我在一起，那样就更不行，因为那样我更难过。但是我还是有一点担忧，我不知道我自己能不能做好的。不用担心，因为我认识的帕洛非常认真，不管做什么都会成功的。谢谢你，胖子。不要害怕。刚才说的新鲜的图改好了没有啊？哦，我来解决。干活干活，快干活！这是啥这样子？好的，我做怎么样了？我看一下。大家好。帕洛，听说你真的要走了？是的，但是我想念这里，就顺道过来看一看。帕洛，其实挺不舍的。有空的话，就顺路来看看我们。对啊，帕洛，来看看我们。你要是有空，一定要顺路来看看我们啊。好的。哦，我的朋友，我漂亮的玫瑰花。主编，你可真是我们菲尼斯达的骄傲。谢谢您，主编，也非常非常的谢谢大家。我在这里学到了很多。在这里的美好时光，我一定不会忘记的。这个还给你。留着吧。来来来，抱抱抱抱。走之前抱一下。谢谢你们。不要哭了。Thank you.